食商品的一个方式，知道吧？老好吃了，怎么办？好过分！谢谢关注。里边是嫩豆腐，外面是一层虎皮，老好吃了，特别香，就是每一口都入味的那种，一口爆汁香辣的口味哈。手也要买的，对，有没有要的？有没有要的？看一下，有我嫩吗？跟你比还差一点，皱，过分了水，过分了，小胖声音，你手太小了，C。一口爆吃这个豆腐，你见过？对呀，昨天我们不是还在一起了吗 ？CC， 你忘记了吗？还行还行。昨天25点的时候，没事儿，人嘛要人情世事的。我说我手胖也没事儿，啥都不好，就是心态好。咱就是说，就一般，真没招了中。9阴白骨炸那有点恐怖了，咱就是说，看一下朋友们，这看不出来，咱打开吧。都走了，到这里有剩是96个人，没事儿。你不是在呢吗？周，你不是没走吗？哦，欢迎新进来的宝宝们，欢迎 SS。谁说摸个鱼，我还要给肉点赞？对，上班的上班，上学的上学。今天几号？13号。你走去哪？你又不上班？不对，你上班也没事儿。你要去哪？行，你去吧，周。去吧，周。去上班去加班，一会儿老板打个电话，来，需要你来加个班，周就开心了。吃的是豆腐，宝宝。香辣的，香辣的，不是很辣的，是香辣的，但其实是有点辣度的。看里边都是嫩豆腐，外面是一层虎皮，配料表也很干净。一包是这样的。